亚里士多德曾说过 ，"Human is by nature a political animal"， 人是天生的本质政治动物。没有错，从古至今，无论时空再怎么的转变，我们永远离不开政治，因为政治就是一种生活方式。举个例子，有个学者叫做 Robert Dill， 他认为政治是一种涉及某种程度上重大的权力、权威、控制、影响力的一种人类持续的互动关系。他认为，权力就是政治的流动，以各种实质的形式呈现出来。那权力这种东西，其实在生活中无处不存在。大至领导者对于国家政策的影响，小至教室里学生与老师之间的对峙，都是政治的体现。权力会是我们可以看见政治的方式之一，但权力好像也俨然变成了政治的代名词。让我们来谈谈现今的政治好了。一般人对于现今政治的概念，不外乎就是围绕在政府、选举、政党、公共行政、体制、程序、明文条例，基本上就是一个以政府为中心，慢慢向外扩大的一套游戏模式。而这个游戏模式的特性就是权力的轮转，同时会有一群自称为政治人物的表演者，也就是这个政府空壳最忠实的演员，他们为这个空壳卖力的演出，让这个系统不断持续的去运转。如果这个系统一旦停止运转，进而影响到会是改变整个政治形态。一旦改变了这整个政治形态，进而影响到的会是这些具有相当权力的表演者。我们在国会里常常看到许多议员为了自己的立场大打出手，或是争取他们的言论，但别忘了，这都是一场戏罢了。也就好比一群上流人士坐在高档餐厅，吃着牛排，喝着红酒，高谈阔论说道：“哎，我们该怎么解决非洲饥荒的问题？”其实这都异曲同工之妙，同样的可笑。那所以，现今的政治已经沦为是一种维护表面体制上的和平，为了遵守而去遵守，为了遵守而去遵守，而不是，而且为了遵守而去遵守，所以他们忘记了政治其实应该并不是这样子。那为什么一般的人对于政治会有这样子的概念呢？其实要归咎于没有厘清本质的这个概念，加上我前述所及，导致今日的政治也变成了这样。一般人对政治有错误的认知，他们所看见的政治不会是真正的政治。那什么才是真正的政治呢？其实真正的政治不能只是在体制或是程序上做一个操作或是维护，我们要去思考说政治背后的意义，还有它的根本性，而且这是一个透过思考的过程，来证明说政治它不是一个工具，它是一个表现自我内在生活方式以及内心价值的珍贵产物。那在谈论真正的政治之前，有一个必要的条件，就是我们人。而我们人要有具有3样特质：第一个，语言；第二个，文化；第3个，交流。那一群有这些特质的人生活在政治之下，他们透过不断的互相交流，去慢慢认识到什么是政治，同时透过思想来验证，所以政治思想就是这样子诞生的。语言、文化交流会是政治思想的工具，协助他们萌发。再来，我用一张图来解释，活在政治之下的人就有3样意识性，而这条线代表着意识形态的由低到高，由左到右代表由低到高。那最左边的这群人，他们在生活上对于生活中的事物没有任何的看法，具有高度的弹性，没有自己既定的观点，所以这群人我们称为社会人。那最右边的这群人，他们对于生活上的事物是热切的参与，有既定的强烈的自我概念还有观念，他们的弹性度是非常低的。这群人叫意识形态人。那介于这2个极端之间的这群人，他们可以接纳许多人意见，具有多元性，同时他们会适时的介入生活，表达自己的意见，也不会人云亦云，
们称为这群人叫做政治人。那唯有中间的这些政治人，他们所看见的政治才会是真正的政治。他们具有僵化，也有弹性；他们有共识，也有分歧；他们有进步，也有保守。他们所看见的政治是一种从内心去建构的一种自我表态方式。他们不会被体制所限制，他们看透的是一种远高于实践的理想价值。所以，我想表达是，思想才是政治的根本之道。唯有透过思想，我们才能溯回任何事物的根本。那在这之前，我们必须培养一套正确的思想模式。我们要去推翻那些深根蒂固以其既定的概念，关于一些政治既定的概念。我们要去推翻过去的认知，要勇于去否认过去既定的正确答案。同时，我们要发现的是，我们要勇于对过去做一个否认。那在这时候，我们必须透过思考去加以验证这个途径是可行的。那怎么去改造这一个思维呢？要从不外乎就是从教育开始。那现在的教育模式已经沦为一种填鸭式的教学方式，透过教科书，还有一些既定的教育体制，灌输学生固定的意识形态，使他们的思考逐渐的僵化。他们解决问题的能力都是从课本上所谓的知识来当做资源。那对于这些课本上的知识深信不疑，我认为这是不太妥当的做法。所以我们要培养的是去建构一个独立思辨的能力，而不再只是去解释现象，或是观察现象、分析现象。我们要去找出问题，还有它背后的根本所在。问题永远比答案来得重要，因为政治也就是在解决问题。那回过头来，我们要改变教育方式，就必须从改变上课方式开始。我们要的上课方式是一种透过互相交流的模式，每个个体、每个同学、每个老师之间都有既定不同的概念，那透过思想上的交流、思想上的冲击碰撞，产生出来的火花，无论这个是好的还是坏的，是可行的，或是遥不可及的，我们就把它带到我们的生活中，把它带到我们的政治里面。我们会发现，我们在玩的不只是一套游戏而已，而是在创造一套游戏，叫做政治。改造思想来拯救政治的这个目的，其实还是要达到至善、生活至善的这个目标。但这个目标我们是不可能达到的。先前苏格拉底曾说过，人是无知的。我们要达到它不可能，但我们必须在这个过程中找出一个答案，说服自己。如何才能去认识真正的政治？什么才是真正的政治？不能再被体制或是规范所限制。我们要去证明，至善这个理想还是有那么一点可行的。最后，我要在这里带出一句话：亚里士多德说，正义是人们应得的东西。那反过头来，我们在政治中应该要获得什么？我觉得是思想这个部分。唯有透过改造思想，我们才有办法拯救政治，最终获得正义，达到理想的至善生活，重新定义政治，重新认识政治。谢谢大家。